心里网络人们一笑。这个音效来源于 FPS 游戏《无畏契约》的特工杰风的五杀音效，但是被主播娃娃改编之后就变成了这样。那你能怎么样？死鸟！别怕，还有我呢！你别挡我的路！把太呢了打在公屏上，而且杰风的五杀音效有2个，另一个是。你们应该拿镜子照照自己。然后给大家听一下英文杰风的原版配音演员的梆梆梆梆。梆梆梆梆。这个音效来源于不那么科学的科学节目《走进科学的天降尿壶》。视频中老太太描述到，她听到了一声很大的嘣的巨响，于是呢便有了。有些人会以为出处是另一集天降蓝冰，怎么天上天天掉东西的？但是这集特别好玩啊！不少村民认为这从天而降的神秘蓝色冰块是无根水，包治百病，是天上的神兵啊！那很好了，马上用舌头去舔。在节目的最后呢，专家解密这个蓝冰是飞机撤水的污水所形成的粪冰，这是为什么有村民尝了之后觉得咸咸的。奥利干了，兄弟们！这个音效来源于歌曲《Sad Romance》悲伤浪漫史，作者是吉平。Anyway 啊，大家现在一般称其为 Sad Violin 悲伤小提琴。这个悲伤的小曲曾经在《最终幻想10》中出现过，同时也在2003年的韩剧《青青草》中出现过。我要烟牌。这个音效来源于由周星驰主演的电影《赌侠2之上海滩赌圣》。至于为什么这位先生的口音那么奇怪呢？是因为他是法国赌圣。但是这句话之后嘛，他的验牌方式，我们一起来看一看。我要烟牌。牌没有问题，经典超能科幻片，牌没问题。这些音效来源于游戏 Minecraft 的村民，好魔性啊！说实话，我是真的很喜欢村民的音效。